乔涵只是冷冷地看了他一眼，抬脚便走。保镖团啊，分工合作。一些人拦着凤若，不让凤若进前。一些人则簇拥护送着乔涵离开。这一幕吸引着众人的视线，大家都站在酒店门口看热闹。酒店的人看过无数次了，依旧看得津津有味。丰泽酒店的人自豪得很，他们家战总打败了多少名门千金呀？乔少注定是他们战总的寿。乔少，你别走呀，我就和你说几句话，只说几句话就行。凤若拼命地想摆脱乔家的保镖，努力地想追上乔涵，可惜他不是乔家保镖的对手。他的笑容没有了，眼看乔涵越走越远了，凤若只得冲着乔涵的背影叫喊着：“乔少，我只是想陪你去管城参加战少的婚礼。”乔涵前往管城参加战少的婚礼是没有女伴的。凤若异想天开，想成为乔涵的女伴，跟着去一睹战少夫妻俩的风采。虽然战印是他情敌的堂哥，不过战印的婚礼上会是名流云集，哇，能结识很多平时想都不敢想的大佬们。凤若得为自己的将来做打算呀。乔涵呢，就像没有听到凤若的叫喊似的，就在保镖的簇拥下呢，他穿过了马路，回到了广元酒店的地盘，很快就上了他那辆迈巴赫。等到乔家保镖不再拦着凤若，凤若发疯似的冲过马路，惊得过往的车辆猛踩刹车，一时间汽车的喇叭声组成了一首愤怒的歌曲。凤若不管那些，她跑到了广元酒店门口，连乔涵的保镖车都看不到了，更不要说乔涵的专车。又让他跑了。凤若气得直跺脚，枉费她化了个最精致的妆容，在丰泽酒店门口等了10几分钟，如愿的等到乔涵从丰泽酒店出来，结果还是没有拦到乔涵。凤若摸摸自己的脸，又低头看看自己的身体，她的身材不比战浩宇好。战浩宇是个男人，飞机场，他却拥有魔鬼一般的身材。他只要穿着性感一点，哪个男人看到了不喷火的？刚才在丰泽酒店门口等着乔涵出来时，只要是男人走过，都会频频的回头看他。乔涵，你就是个眼瞎的呀，放着我这么好身材的女人不要，要战浩宇那个男人？难道你真的是同性恋？所以这么多年来，不管是哪家千金追求你，你都无动于衷。不少人都这样说乔涵，凤若就不愿意相信。此刻呢，她也不得不怀疑，乔涵其实就是个同性恋，只不过隐藏得很好，直到被战浩宇追求，乔涵喜欢同性的那一面就显现出来了。凤若再不甘，再跺脚，那也只能接受失败的现实啊。她气呼呼地往回走，她的车停在丰泽酒店的门口。该死的战浩宇太可恶了，抢走了乔涵。凤若在心里不停地咒骂着战浩宇，骂着骂着呢，又骂到了凤晴身上。要不是凤晴回来了，跟她换回身份，她凤若依旧是凤家的少主，在江城的地位稳如狗，也用不着像现在这样。她费尽心思去做的事，无非是不想被上流社会踹出来。被凤若在心里骂得最狠的凤晴，刚回到她的办公室就猛打了几个喷嚏。她抽了2张纸巾揉擦了一下鼻子。那个冒牌货又在背后骂我了吧？她刚坐下，内线电话响起，她接听了内线电话。母亲的秘书在电话里通知她，副总裁凤总找你，让你先放下手里头的工作，马上过来。好，我知道了。凤晴放下了话筒，起身，绕出办公桌，走出她的副总裁办公室。现在她是凤氏集团的副总裁了，就不管大家服不服她，她是凤家的接班人，这是不争的事实。凤氏集团以及凤氏家族以后都由她来当家，那这是明面上的。暗地里，凤晴是想将凤氏还给大姨的后代。那本来就属于他们的。
就他那个表姐一直都没有动静，连海玲也没有。凤晴猜测管城那边还没有动静，是想等战印和海童的婚礼结束吧。那暴风雨来临前呢，都是安安静静的，希望到最后她还能和表姐做姐妹，能得到海玲姐妹俩叫她一声姨。那凤晴很快就来到了母亲的办公室门口，她敲了敲门啊，那得到母亲的回应后，便推门而入。凤总，你找我吧？在公司里，她一般不叫妈妈，除非凤家主以母亲自称了，那就是母女，不是上司下属。凤家主坐在办公桌内，摆在他面前的是一份请柬。这份请柬不是现在才送来的，早就送到了。坐吧，凤家主淡淡地道。凤晴在母亲的对面坐下，看到那份请柬，他问母亲：“这是管城战家送过来的吗？”凤家主嗯了一声，马上就到战少的婚礼。收到请柬的人，只要不是管城的，都开始动身前往管城。我们家何其有幸，也能收到战少送来的请柬。凤家主是真没想到战印会送来请柬的。两家没有交集，凤若因为喜欢乔涵，还与战家三少爷成了情敌呢。忽然收到战印送来的请柬，凤家主一直在考虑，到底要不要去一趟管城。那战印的婚礼于他来说，会不会是鸿门宴？凤家主是心虚，担心自己的2个外甥女真的流落到管城。他去了管城，会遇到外甥女，族里的人传得有板有眼的。他想，他那2个外甥女当年并没有死，是真的在管城，就是不知道他们生活怎么样啊。明知道战事不清楚凤家的过去风云，凤家主还那样想，不是心虚是什么？妈，我们家什么时候动身啊？谈的是私事。凤晴就不再称呼母亲凤总，妈叫你过来就是跟你说这件事的。凤晴，从你回来后，妈就开始培养你，给你学习的机会。平时妈骂你是骂得狠了点儿，那也是想你好，顺便做戏给别人看，卸下别人的心防，你才能发现很多事情背后的真相。1年多了，将近2年，妈想看看你到底有没有能力接下我们凤氏家族。凤家主直视着亲生女儿，战少的婚礼，妈自己过去参加就行，你们就不用去了呀。顿了顿，凤家主继续说道：“你留在家里，打理好公司，处理好族里的事务。妈回来时，希望你能交出一份让妈满意的答卷。他去管城一趟，好好调查一番。确认一下2个外甥女的下落啊。族里的人在谣传管城的，商太太是他的大外甥女，别以为他不知道，他只是假装不知道而已。这一次去管城参加战印的婚礼，正好有机会好好的调查调查。”凤晴看着母亲，试探地问道：“就妈一个人去，不和爸一起？我其实挺想跟着妈过去的。管城是个繁华的大城市，机遇也多，我想着咱们家的生意，要不要往那边发展发展？”凤晴是去过了管城，不过是偷偷的去的，还被母亲发现了她在管城的消费记录。幸好呢，那她去商家的事没有被发现。海玲的新店开张，她让方先生代替她送了礼金过去，也没有被发现。否则以母亲的精明，肯定能猜到她和商太太见面的动机。那至于商太太和她做的血缘鉴定，商太太连结果都没有告诉她，更不可能让母亲知道的。凤晴知道母亲是在演戏，商太太是她表姐的事，估计母亲也在怀疑的。这一次母亲去管城，少说也要10天半个月才会回来。凤家主淡淡的道：“一口吃不成个胖子。凤晴，你现在连咱们总部的事都还没有完全搞定，就别想着扩充版图的事了。管城各行各业都饱和了，又有战氏和商氏2大集团，A 市的风尘集团也有分公司在那里。君家的5少亲自坐镇管城，我们去那边连口汤水都喝不到了。好好的在我们的老地盘经营，
以前我们凤家在江城也是前几名的，现在我们已经排到了末尾去。你这一代要是不争气一点，我们很快就会跌出顶流豪门之列。凤家主说完又叹口气，也是妈无能。你外婆活着的时候，我们凤家是巅峰时期，你那个大姨接管凤家时，咱们凤家也能维持在相同的位置上。你大姨走后，小姨也跟着离世，妈无奈才接管了凤氏。但妈以前并没有接受过当家人的训练，临时上手就有点手慌脚乱的。那个时候那些旁支族系也想趁你大姨突然去世之机争权夺利，凤家是乱作一团的。妈还费了几年时间才稳住局面。虽说妈稳住了局面，凤氏家族还是遭到了重创，自始就开始走下坡路了。说起前尘往事，忆起凤家以前的辉煌，凤家主神采飞扬，就好像那是他的功劳一样。如今妈也老了，就算再有拼劲也拼不了多少年。本来妈将所有希望都寄托在凤若身上的，谁知道那丫头不是我们家的血脉。怪不得我那么费心费力的培养她，她始终不如你啊。凤晴是才回归凤家1年多的时间，凤家主却看出来亲生女儿天生就是经商的料，还知道扮猪吃老虎。他干脆就配合着女儿演戏，让人以为亲生女儿是个扶不上墙的烂泥，误以为他还是疼爱着养女，不喜欢亲生女儿，让那些有着野心的人渐渐暴露出真面目。也是为了锻炼亲生女儿，他在家主之位期间留下的烂摊子，那就要等亲生女儿来收拾了。凤晴，妈希望你以后能够将我们凤家发扬光大，重回巅峰时刻，那样你走出去，别人也会敬重你，不像现在这样，我们在外面行走，大家只是表面客气，背后不知道怎么腹诽编排我们呢。凤晴默了默后说道，妈，你努力了一辈子都无法让凤家重回巅峰时期，我不敢保证我能做到。咱们凤氏集团也有很多需要改正的地方，但那些部门管着那些事的人，是我几个哥哥以及族里的一些老人的儿孙，他现在就根基未稳，暂时还不能动他们。有他们在，我们凤氏集团很难恢复以前的风光。他们只想着如何壮大自己的钱包，不为公司考虑的啊，这是母亲培养出来的。母亲虽然遵从祖宗的规矩，会将家主之位交到女儿的手上，但对于她亲生的几个儿子，那母亲同样给了他们不少的权利。凤晴在公司走得很艰难，幸好她在回归凤家之前，已经在商界闯荡了几年，见过大风大浪，否则她早就被亲哥哥们坑死了。凤家主默了默后说道，他们自知上位无望，自然只考虑他们的个人利益。阿晴，那些是留给你解决的，等妈退下来后，你上位后可以拿他们来立威，大家看到你连亲哥哥都敢开刀，不讲情义，就能镇住他们，让他们不敢轻易有二心。不过上位者对待下属要恩威并施，不能一直强硬，在高压的手段下容易逼走人才。凤晴点头应允，所以你就留在家里好好的看管咱们家的生意吧，妈自己去管城参加战少的婚礼就行。那这么多年来妈也累了，想放松放松，这一次去了管城，会在那边待上一段时间再回来。管城也有些好玩的地方，妈就当作是顺便旅游了。身为凤家主，在家族里的确有着至高无上的权利，但也很忙，没有那么多时间玩乐。这凤家主都不记得自己上一次旅游是什么时候了。每天有着开不完的会议，处理不完的文件，家族内部有什么事，也要他召开家族会议，与大家商量，然后由他拿主意说事。一句话，欲戴皇冠，必先承其重呀。当家人不是那么好当的呀。凤晴说道，既然妈那么信任我，相信我能管好公司，
那我就留下来看着家里，妈只管多玩几天。听说游游山庄就是管城有名的游玩胜地，可惜不对外开放。这一次站哨办婚礼，游游山庄应该会临时开放1-2天，招待贵客吧。凤家主笑道，去一趟还是可以的，想住在那里那怕是不可能啊。管城大酒店能够住下，所有外地过去参加婚礼的贵客，除非和战家来往密切的人家，才有资格住进游游山庄吧。毕竟啊，游游山庄可是战家大宅，不是谁都能住进去的。凤家主看着亲生女儿，这孩子要是打小就在他身边长大，肯定比现在更加的优秀，说不定也能被战家老太太相中，成为战家孙媳妇人选呢。你们还年轻，多的是机会。妈年纪大了，可能去了这一次就不会再去管城了。凤晴笑笑，也是，妈也要放松放松，要不带上我爸爸？我爸这个人没什么本事，不过陪伴妈、逗妈开心的本事还是有的。凤家主轻斥着女儿，哪有做女儿的这样说自己爸爸的？你爸再没本事，也是有他才有你们的存在。凤晴撇撇嘴，我说的都是事实吗？妈当初应该给我们找个厉害的爸爸的，有本事的男人不会给我们家当上门女婿。上次你爸说的那个男人，你不喜欢无所谓，改天妈给你介绍一个，你去见见面，处一处。那个男人老实本分，人长得也帅气，像你爸年轻时那样帅。嫁个帅老公，下一代的颜值会好一点。你看你们兄妹几个，个个都是高颜值的，这是凤家主最满意的地方。几个儿女都是俊男美女。凤晴拒绝，妈，我现在忙得很，你看我是有时间谈情说爱的人吗？等我稳住了再考虑嫁人的是吧？我现在还不到30岁呢。哎呀，30岁之后再结婚也不迟了，可不能30岁之后再嫁，到时候生娃很辛苦。若是你像妈这样，连生3胎儿子才生了你这个女儿，你就要生到将近40岁，高龄产妇很辛苦的，除非你第一胎就生了女儿，有了接班人，后面再生1-2个，不论儿女都无所谓了。凤晴说道，现在医学发达，我可以利用发达的医学，一胎就生个女儿的，不，一胎生2个女儿，这样安全一点。一个女儿的话，万一遭遇了不测，那就没有接班人了。还是生2个女儿安全一点。半晌，他没好气地道，行了，你回去做事吧。凤晴站起来对母亲说道，凤总，我回去做事了。凤家主挥着手让他快滚。看到他就来气，那臭脾气一点都不像他的，倒是像他的大姐。凤家主一下子又想起了长姐，他呢是由长姐带大的，与长姐的感情最深，可是为了权力地位，他置长姐一家于死地。等凤晴走后，凤家主往后靠在黑色的转动椅上，仰头望着天花板，闭了闭眼后再睁眼，眼神里尽是冰冷无情。人不为己，天诛地灭啊！凭什么家主之位是长姐的，就他也可以当家主的？那谁不是为了自己？就凤家主不后悔自己当年的心狠手辣，反正没有证据证明是他对长姐一家下的死手，就算凤晴想求证也没有办法的。那丫头什么都好，就是太善良了。在这个尔虞我诈的世道里，太善良很容易吃大亏的。要不是自己年纪大了，不能再生，凤家主是真的想再多生2个女儿的。就一个号养废了，再练一个号，就不用像现在这样子，除了凤晴，他别无选择。那凤晴走后不久，凤若就闯进来了。想着往事的凤家主看到养女进来，皱了皱眉，很快就换上了一脸的无奈，说着凤若说了多少次，进来之前要敲门，你总是左边而进，右边而出。瞧瞧他花了心血培养出来的女儿，连最基本的礼貌都做不好，是他宠坏了凤若。还好凤若不是他亲生女儿，
否则看到自己花费了20多年的心血培养出来的接班人如此不堪的话，他会气死的，死还不能瞑目。妈，对不起，我忘记了。凤若马上转身出去，关上了办公室的门，然后重新敲门，得到了养母的应允，他才重新推门进来。很快，他就在母亲的对面自顾自地坐下了。妈，我问你件事，咱们家有没有收到战家的请柬？无法以乔涵女扮的身份出席战少的婚礼。凤若就想到跟着养母过去，前提是战家要请凤家呀。收到了，如何啊？妈，我陪你去吧。凤若很体贴的道，我现在又不用打理公司的事，家族的事务更不用我管，我天天无所事事的，闲得发慌，正好陪妈过去。凤家主看着他，没好气的道，在乔少那里碰了灰吧？可不是，乔少就是一块硬骨头，我怎么啃也啃不下来。妈，你就带我过去吧，我已经好久没有出席过那么隆重的场合了。仅是打听啊，凤若就知道那场婚礼有多盛大。说是管城的盛世婚礼都不为过，宴请的是各界名流呀，不仅仅是管城的名流们。就正是一个往上爬的好机会。凤家主淡淡的道，刚才我让秘书通知凤晴来见我，交代她要管好公司的事，我要出门一段时间，短则10天半月，长则1个月才会回来。凤晴是我的亲生女儿，我都不带她。她没有再说下去，凤若明白她的意思的。你爸也在家里。凤家主又补充一句。凤若的脸立即垮了下来。妈，为什么不能带我啊？我也是你的女儿呀。你说过的，对我和凤晴一视同仁。妈决定了，不带你们任何人过去。妈是趁机会放松放松，想一个人好好的静一静啊。凤若嘟着嘴不说话了。凤晴这个亲生女儿，母亲不带上，她觉得很正常，但是连父亲、母亲都不带上，凤若就知道自己磨下去也没有机会的了。见养女不高兴的样子，凤家主拉开了抽屉，从里面拿出一个锦盒，他将那个锦盒递给凤若。妈，这里有一条项链，很适合你和凤晴这些年轻女孩子佩戴的。凤晴对珠宝似乎不感兴趣，就送给你吧。凤若接过了锦盒，打开来看，看到项链很漂亮，又是名牌子，价值好几十万的，顿时笑了起来，连连向养母道谢。她迫不及待地拿起了项链佩戴起来，戴好后问养母，妈，好看吗？好看，我的女儿一向都好看。妈，我有了新项链，那还得有新衣服搭配啊。凤家主笑道，你的衣帽间里多的是新衣服。多少衣服你买回来都没有上过身的。说是这样说，他还是拿出一张银行卡递给养女，说道，想买什么就买什么吧，别一脸不高兴的样子了。凤若接过了银行卡，高兴起来，谢谢妈啊，还是妈对我最好。凤家主笑，你是在妈身边长大的，哪怕咱们没有血缘关系，妈一直当你是亲生女儿看待，对你好过对凤晴的。可是妈却不让我回公司上班了，任由凤晴把我赶出公司啊。凤家主笑容一收，严肃的道，凤若，妈没有让你改回你亲爸的姓氏，还让你保留着凤姓，你就知足吧。再多的呀，你就不要肖想了。别忘了，要不是你亲爸生出了野心，我的亲生女儿也不会在农村长大，是你抢走了我女儿的一切，如今不过是各归各位。妈想到你当时也是个小奶婴，并不知情，没有迁怒于你，又做了20几年的母女，还留你在身边，外面的人怎么说我，你不是不知道妈对你怎么样，你心里没点数。凤若连忙道歉，妈，对不起，是我说错话了，我知足，我不敢和凤晴争的。妈，你放心吧，我真的不会和凤晴争。妈，你忙，我出去了。
打电话叫我大嫂过来陪我去买几身新衣服。好搭配妈送我的这条项链。凤家主嗯了一声，这凤若赶紧出去了。等他进了电梯，才冷哼着说什么是若亲生，不过是用些小恩小惠来打发我。给凤晴买新车时，一出手便是几百万的新车，给我就是几十万的项链，就偏心偏到了天边去。他要争夺回从小到大就说属于他的一切，现在不过是演演戏，让母亲和凤晴都放松警惕之心。以为他就认命了而已。那数分钟后，凤若开着车出了凤氏集团，很快就被一个女人拦住了去路。他紧急刹车，才没有接上那个突然冲出来拦住他车子的女人。凤若顿时火冒三丈，他按下了车窗，冲着那个女人破口大骂。那个女人衣着朴素，一头短的头发还有点卷，看上去难看死了，皮肤晒得黑溜溜的，像从非洲回来的一样。哇，年纪看上去比他养母都要老。骂着骂着，凤若认出了那个被他破口大骂也不说话，只是静静地看着他的女人了。是他的亲生母亲。由于凤家主说了舍不得他，他便留在凤家，并没有回归亲生父母的家庭。况且他亲爸现在还在监狱里待着呢，不把牢底坐穿，怕是出不来的了。亲妈就一个农村妇女，没什么本事的。他的亲哥哥们呢，也没什么本事。一家人在努力赚钱，一年都赚不到他随便买一只包的钱。就这么穷的家庭，他才不要回去呢。亲妈也知道他瞧不起亲生家庭，那这2年来并没有来找过他。凤若当初见到亲妈的第一眼就嫌弃得很，但是他记性又挺好的，见过亲妈一面后，将近2年不见，依旧能认出对方。凤若下了车，走向亲妈，推了亲妈一把，骂道：“你疯了，想死也别死在我的车轮底下，弄脏我的车子。要不是我紧急刹车，你死在我的车轮底下，别人怎么说我？说我嫌贫爱富，宁愿留在养母身边当个养女，也不想回亲妈身边。”凤若的亲妈呢，痴痴地看着亲生女儿。当妈的哪有不想孩子的？她一直都知道凤家的接班人是她的亲生女儿。以为丈夫的阴谋就要成功时，却被发现了真相。她虽然失望，好歹亲生女儿能回到自己的身边。亲生女儿在凤家接受了最好的教育，也被培养的有本事。只要亲生女儿回来了，以亲生女儿的能力也能带起他们家。可惜的是，亲生女儿不想回来。哇，养女又回归凤家了，她等于是2个女儿都失去了。今天她来探监的每个月，她都会去监狱看望丈夫。忍不住就来看看亲生女儿。她记得亲生女儿的车牌号码，刚才走在路上看到了亲生女儿的车子，她没有多想就冲出来拦车了。女儿，不要叫我女儿，我不是你的女儿，我姓凤，是凤家的女儿，不是你们家的女儿，凤晴才是你的女儿。凤若呵斥着亲妈，不让亲妈叫她女儿，就她是不会认这个妈妈的，怕养母不高兴，就算养母不在乎，她也不想认。有这样的亲妈，她觉得自己的档次都被拉低了好几档，那就更攀不上高枝了。那些豪门婆婆挑选儿媳妇要求很高的，那娘家会拖后腿的，人家都不要。凤若，你是我的女儿，你是我的亲生女儿呀。亲妈难过的抓住了凤若的手，你是我的女儿，妈想死你了。凤若，回来好不好？回到妈妈的身边。这2年来，妈日思夜想，就盼着你回来。凤若立即甩开了亲妈抓住她的手，黑着脸骂道：“睁大你的狗眼看看，我是凤家的2小姐，凤家的2小姐，我叫凤若。你要找女儿，找凤晴去，她才是你的女儿。”说着，凤若伸手抓住了亲妈的手臂，用力地拉扯着亲妈，硬是将亲妈拖到了路边，再往地上一推，亲妈就被他推得跌坐在地上。
凤若还踢了亲妈2脚，踢完后警告着亲妈，以后不要出现在我的面前，否则我会对你不客气的。不准备再拦我的车，惹毛我撞死你，自有保险公司帮我赔钱，我什么事都不会有。凤晴要是在场听到这样的话，都要鼓掌讽刺养母一番了。那样虐待她，结果亲生女儿不待见，这是养母的报应。凤晴离开了养母的家后，也很少回去看看。她在那个家里就一直被虐待、被压榨。知道身世后，她才明白，为什么父母兄长对她都不好。原来她不是他们家亲生的。凤若扭身就走，回到车上，拿下了她的包，打开包，再拿出精致的钱包，将钱包里所有现金都抽出来，然后走回到亲妈的面前，将那些现金扔到亲妈的面前。凤若冷冷的道：“这些钱你拿去花，买2身好看一点的衣服，别穿的像个农村大妈似的。你就是个农村大妈，拿着钱滚蛋，不许再出现在我的面前。”警告完亲妈后，凤若扭身就走向自己的车子。上了车后呢，她很快就开车离去，留下亲妈坐在地上痛哭。那明明是她的亲生女儿，却不待见她这个亲妈。她知道她是比不起凤家主，都是凤家主的错，是凤家主太狠了，抢走了她的女儿。凤若的亲妈边哭边捡起凤若扔给她的那些钱，捡完了钱，她就坐在地上数钱。数着钱的时候，她渐渐的不哭了。就凤若的钱包里经常都会带着1万几千块的现金，那就这样随手一扔，她的亲妈就拿到了将近1万元。一个农村大妈一下子得到将近1万元，对她来说就如同得了一笔横财一样。她想到了在他们家长大的凤晴，现在已经被凤家主当成接班人了。凤晴一回到凤家，就抢走了属于她女儿继承的一切。那凤若的亲妈顿时对凤晴怨恨不已。那她爬起来望着远处的凤氏集团，决定去凤氏集团找凤晴要钱去。不管他们对凤晴怎么样，好歹养大了凤晴，凤晴不能忘恩负义，要给她钱，让她也过上优渥的日子。其实在2个孩子还没有被发现身份调换时，凤若的亲妈家里并不穷，毕竟她亲爸是在凤家当管家的，工资很高，时不时还会得到主人家的打赏。只是知道了2个孩子身份被调换，在凤家主的打压报复下，凤若的亲妈家里就从天堂掉下地狱，变成了穷人。那如今就靠着凤若的亲哥哥们在外面打死工，一个月只能赚几千块钱。哥哥们又成家了，哪有余钱给老母亲花，导致凤若的亲妈越来越穷。凤若给她将近1万元的现金，就让她尝到了甜头，就想着找凤晴也要点钱。凤若的亲妈想得太天真了，也太自以为是了。等她去了凤氏集团，连公司都进不去，更不要说见到凤晴。就见不到凤晴不说，还让凤家主知道了。凤家主这个人可是连亲姐姐都能杀掉的狠角色。知道凤若的亲妈来公司找凤晴，不用问也猜到对方是为了钱而来。就凤家主在不惊动凤晴的情况下，派人出去把凤若的亲妈带到了偏僻的地方去，狠揍了一顿。凤若的亲妈不仅没有问凤晴要到钱，连凤若给她的那笔钱也被凤家主派去的人拿走了。挨了一顿揍后，凤家主的人警告她，以后再敢出现在大小姐的面前，见她一次揍她一次。凤若的亲妈被打得爬在地上起不来，脸青鼻子肿的还流血了。她吓破了胆，忍着剧痛连连求饶，并保证不会再出现，不会打扰凤大小姐的生活。凤家主的人才放过了她，拿走凤若给她的钱，扬长而去。夕阳西下，代表白天的结束，黑夜即将来临。云城程家武馆，程沁打算回家吃饭，他家距离程家武馆不远。
每日3餐都是回家里吃。刚走出武馆，就看到了一个熟悉的人，苏腾。哎，苏先生，你怎么过来了？程庆看到苏腾很意外，也很开心，立即笑着走向苏腾。苏腾两边手都提着很多东西，大包小包的，那想给他一个拥抱都不方便。不过苏腾也就是想一想的，并不敢真的与程庆拥抱，毕竟他们现在八字都还没有一撇。程庆甚至不知道她是他的命定之女，他只对她有心动的感觉，也是他才能让她成为一个正常的男人。程小姐。苏腾笑着回答他，我是刚到的。程庆看看他不得闲的2只手，说他你来就来了呀，买这么多东西做什么？我这是第一次登门拜见师傅，哎，总要备上厚礼的，岂能空着手过来呀？程庆笑道，你就肯定我爸会收你？走吧，我家就在不远处，带你回我家里吃饭，顺便见见我爸，看看我爸愿不愿意收你这个老徒。好。程庆带着苏腾向自己的家走去，边走边说道，你不是说你要给战少当伴郎的吗？怎么就过来了？他才从管城回来没2天呢。说话的同时，程庆从苏腾的手里帮忙拿过了一些东西，看了看苏腾买来的礼品。他说，苏腾你买这么多贵重的礼品太破费了，烟是上等好烟，酒是上等好酒，营养品也都是大牌子，东西多还贵。想到苏腾是个大总裁，程庆说道，你们这些大总裁平时花钱是不是像流水那样，钱赚了就是花的？我要拜师吗？肯定要拿出诚意来，给自己的师傅买点东西，再贵也是应该的。我看程小姐是很想参加战少的婚礼的，思虑再三后，我就过来了。一是拜访一下师傅，二是想邀请程小姐充当我的女伴，我带你参加战少的婚礼啊，明天我们就过去，赶得上婚礼的。那这是苏腾在来的路上想好的借口。那程庆一走，他就忍不住想他，尝到了一日不见如隔三秋的滋味后，刚懂情就相思的苏少主哪肯委屈自己，当即就备了厚礼，坐着私人飞机过来。当然他没有告诉程庆他是坐私人飞机过来的。那他到了云城后，就让手下们回去了，就不惊动云城这边的大佬们。程庆来得及吗？我什么都没有准备好呢。程庆是想，又觉得自己和那些人不认识，融不入那个圈子，所以拒绝了苏腾当初挽留他。现在见苏腾千里迢迢过来了，他好心动。他虽然远在云城，也清楚能参加战少婚礼的人非富即贵，那场面盛大，就大概是他这辈子都见不到的。就能见见世面也好啊，能让他在师兄弟中吹很多年的牛逼了。苏腾笑道，是我请你充当我的女伴，不需要你准备什么，我都给你准备好了。当然来得及，大后天才是婚礼，来得及的，我们后天再坐飞机回去都来得及呢。苏腾极力的游说程庆跟他回管城，拐妻苏少主是无师自通，很有一手。程庆没有马上答应他，只是说到先见了我爸再说吧，看看我爸愿不愿意收你为徒。好，拜见未来老丈人也很重要，